喂，你好。喂，你好，是我吗哎，？OK，那个是飞哥，你好。之前从今年开始关注你的，然后最近产生几个问题。我是一家小的企业嘛，小的工厂吧，应该是。然后你随时可以问我问题啊。然后就是说，最近不是伊朗和那个美国这个事情把那个原油炒得很高嘛？你就很惨，现在对我们，你有原材料是吧？对对，我们做纺织的，然后特别都是聚化酯这一纤没了。块的。对对对，化纤涨得太多了，然后现在就产生一个问题，就是说，我就是说经营上的一个分歧。假设我这个有一部分有一个月的库存，那我这个库存是用来去低价或者是维护老客户，还是说涨价来就我是说，就是现在帮你解决这个问题。对你来说，其实我觉得意义都不是很大。你现在这个问题的解决，对你以后没有帮助。这个问题的及时性事件熬过去就好了。对，我想跟你说的那不是这个问题。嗯，对，它关键是时间多久？时间我们现在没有一个预判，它没有预判到底也没有问题，是一个月？没有预判你现在就明白一件事情了嘛，就是你因为少做了一件事情，所以导致这个这么被动了。其实你如果之前做了这个期货对冲，你就不会遇到这个问题嘛。我们的品种它不像纺纱那样，它可以在期货上弄。我们是属于那个中我们就不空纤维讲具体的名字了，我告诉你，啊。所有的产品都有泛的期货可以对冲，就这么简单，好吧？别的我就不讲了啊。然后你现在遇到这种，因为有很大的企业在做嘛，那人家那个很大很大的企业，你比如说什么这么纵横2000这种很大的企业，服装企业或者纺织企业，他们都有在做这种事情嘛，就他们能做你也能做，只是说你自己觉得有可能你自己不那么容易做，好吧？这个问题我就不讨论了。然后我跟你讲，你刚才说这个问题到底应该怎么样？对，我觉得你定一个时嗯间节点跟他们说清楚，对，这个时间节点之前，我买的料子有这么多。你比如你现在有100吨100%的料子，拿50%出来优惠给他们，拿50%出来赚钱，打个中间数就可以了。这就是我的全部建议啊。那像比如说，呃，其实现在我们同行的话，它有一些分化，有些同行的话，他说我库存多一点，然后我其实就是他可以，还是按照很低的价格你不要去操作，看别人，别人就不存在。别人不存在。对，你不看别人，别人就不存在。你按照你自己的跟他们公布就可以了。那一些客户他如果说像一些就是说，那我这个时候应该是维护一些长期的老客户，还是说应该去接一些这种高价的订单，或者说就是说按照符合现在价格的订单？那就看你的，因为你的公司完全不清楚。如果我是你的话，看你的公司本身是以老客户为主要群体的，就是以复购为主要群体的，还是以拉新为主要群体的，这公司这很关键。如果你以复购为主要群体的话，那你管老客户；如果拉新的话，你就管新客户，就这么的。那现在我的产能有限，达到就是说，我新客户没办法太维持，因为那就就是说，那就很简单嘛，就回答了我刚刚的问题，那就是维护旧客户就可以了。对，那维护旧客户，他有些客户的话，他觉得你涨价幅度过高，他接受不了，接受不了的话，他这个其实带给我的话，就是利润率比较低，然后我心里面就一直不太平衡，就是说这个，低库存可能我们不就维持能假设十天，世界永远有利于我们。是吧？出现这种事情的时候就是要熬。那你看日本这些大企业的熬多少年才熬出来啊？对。只有慢慢熬了，是吧？对，他们说我太贪心了，是贪心。是吧？是贪心。对，好的，好的，好的，行，人都贪心很正行，常。哎，好好，谢谢啊。喂，嗨，飞总你好。你说。我今年45岁，然后我是做英语教培行业的，3到16岁。目前我手里我做了14年，然后手里大约能有1400我们多吧。说英语。啊，我们说英语。不是，我是说目前我的资金量，我想跟你咨询的是我我们说英语可的理财。以吗？我听不清您说话我说我们能不能说英语？你不是英语教培的吗？啊？对，但是我是个承办者啊。对对对对对。然后呢，就是目前还好，我在我们当地的，我是北方人，做的还可以，对。然后我就想，就是我手里的现在这个资金，因为一直在银行里面，然后我想接下来去理财，我希望您给我提供个建议。不能聊这些东西
啊，对你准备了啊，还不急啊，不能聊任何投资相关的东西，这个是抖音禁止的。你把拉了？没啊，他自己断了。也是啊，是你拉的还是不是你拉？你说实话。我点开准备拉，我还没点呢。OK 好。我英语很差，但是能唬住，你看这不是唬住了嘛，对吧？就跟我说我有船，我有钱，都是编的啊，我有一个纸质的船。哎，你好，小王，哎，你好，飞哥，你好。然后我是今年关注你的，看到你讲的那个天选人选论之后，看了你很人选天选论，对，看了你很多视频，然后我想跟你咨询一下，因为我也是个创业者，然后我前14年是当警察，然后17年下这样说会封号了啊。我自己的经历，对，然后我17年就开始创业，是做酒店自助入住机的，就17年的时候到现在，整个公司呢也融了4轮，但是疫情之后，就整个公司一直走下坡路，因为我们公司融了4轮，大概差不多也融了1个多亿，然后从2020年开始，每年公司都是亏1000多万，然后现在就很迷茫，公司。因为我自己原来体制里面也没创过业，但是呢，就是奔着一个需求嘛，就这么稀里糊涂就创业了。然后之前呢，可能就是因为做房产投资，给到我赚了一些钱，然后就觉得钱来太容易了，但是感觉自己德不配位。然后又是20年之后又去投房子，然后又亏得差不多了。然后呢，2022年的时候，因为我们在国内的产品就自主入住 check in。中间是有政策监管嘛，然后我就把产品卖到了日本，然后自己呢也听一个这个原来读了一个商学院的大佬叫我说，哎，你可以去国外发展，然后也去这个稀里糊涂的拿了日本的那个什么投资经营签在留卡，然后现在就很迷茫。国内的这一趴呢，公司员工从100多号人降到了现在30多号人，然后现在基本能达到公司的营收持平，也就是一个就是这个还是目标吧。去年公司还亏了将近200万，然后现在呢，经过裁员，感觉我们的营收，我们一年也就只能做这种公司没什么意义的，已经对，就没有意义，没什么意义的，对，因为你们公司不可能再次创造辉煌，再创造辉煌其实也是另外一个公司的故事，这个公司的故事已经结束了，这个时代已经没有了，这种需求已经完全被满足了嘛。就那个自助入住机，但是在国内我感觉我们还不是很多的酒店有这些自助入住机嘛。他其实都是个平衡的问题，他选择或者不选择是你，当然对这个行业我不清楚啊。但是对，为什么这么多年会亏损？就是你推广不了嘛，就他们酒店不听你的嘛，不愿意推广这种原因。能在直播间说吗？因为我们中间不能。不是，我为什么我卖不好的原因是因为。我们这个设备是需要有一个 API 接口的，因为酒店嘛，在国内是要我知道API 接口里面有这个公民信息的东西是吧？对，然后这个是监管的，监管之后因为是有国外，那你这个还有什么前途？那你就不是更没前途了吗？这还有什么前途？在日本没问题啊，日本不需要，我们现在在日本就只要有护照，然后留存就行了。不能说啊，对。这个不能说啊。那日本市场你现在占有率有多少呢？在国内我们应该是在数一数二了。日本市场。日本我们刚刚开始才卖了30多台，因为日本对接很慢，他们整个节奏很慢。有人做这个东西呢？日本本土有没有人做这个东西？有，在日本，但我们的产品竞争力很强，价格是他们的可能1/3，然后使用效率会高很多。那在日本我们还是有没有想过你这个产品，你把一台多少钱？在日本的单价是在我们国内的差不多4倍吧，我们国内在卖2万多到。高端的一个，OK， 日本卖5万，那日本一共有多少个有可能有这个需求的公司？那我现在都还不知道，因为我这你都敢搞这么大的公司？你要那我是如果日本大概什么档次的旅游业的什么档次的酒店公司都会搭配你们的产品，这第一个调查，第二个调查是，那么这些公司里面有多少人装了，多少人没装？没装就说你要搞清楚你的整体客户容量是多少，理解吧？理解。我在日本是找了一个日本的合伙人帮我们在做，日本市场因为我也不懂日语，然后基本上是他们在帮我们打，然后我们这个是你的主线业务，你的主线业务中国没有的，只有日本，然后你日本居然还不知道，还找到合伙人，这没有意义，一定是自己直营啊。这第一个点，第二点就是你要搞清楚日本整体市场容量有多少，那么我们做到最好能够做到多少的销售额，销售完了之后，因为这个机器它不会一直换嘛，那么你又国家市场，你得把这个搞清楚。
我跟你连线的目的，其实我想跟你请教一下，其实还真不是这个企业怎么去赚钱啊，因为我想请教，像我这样，我现在已经是84年的，应该是42周岁了啊。然后我觉得创业之后，其实对我真的压力挺大。就17年以前，我觉得还蛮好的。以前因为我没有像您这么多赚了这么多大钱，因为我也没有特别大的欲望。我没有，然后我现在只有20万。对。对，就是我在那以前，我就反正莫名其妙炒房给我赚了一笔钱，我也就刚才说德不匹位嘛，德不匹才嘛，然后慢慢的现在呢还有留了那么一丁点钱，就大概还有这个1000多个2000个不到吧啊，然后呢，就如果按照这样我再折腾下去，因为我回到国内，我在国内我又折腾了一些什么营地啊什么的，我感觉都不赚钱，然后就觉得是不是我应该就，因为我感觉你的段位比较高，就有没有必要我还要这么去折腾？我跟你说了，就是你现在做生意是一团浆糊，啊，就你做日本是你的主要市场，你还是搞不清楚日本市场最大的可能性，就最大盈利的概率是大概是多少钱，然后最低就概率就你没算过账，所以这种你做生意很糊涂，你做什么投资你都是失败的，对。那就躺平，就不要再去做，因为我这几年好像做啥都亏钱。因为你对做生意没有很强烈的认知，就是因为我做日本市场，我最起码得知道我做到全部日本市场都给我做了，我有多少钱嘛？你这个都不就没有意义了，你知道吧？那你跟别人谈投资，你怎么谈？你说我现在就是我谈融资，我说我现在要 C 轮，然后完了以后，我日本市场如果全部做完的话，我的愿景是大概能做到几百个亿或者几十个亿或者几个亿，对吧？这个东西你最起码得有一个愿景，然后。这个卖设备费用多少钱？以后维护的费用每个月能挣多少钱？就这些东西你得大概有个愿景才行，我觉得。啊，我觉得在日本应该还挺有前途的，对，因为日本人喜欢做自助化的东西啊。是的。那好的，听你的，然后我把市场自己去做日本的直营市场，好好的把它搞清楚是怎么回事，怎么弄，到底应该怎么搞，然后完了以后这公司到底在日本这边推广应该怎么做，日本人应该适合什么样，就你把这些东西全部搞清楚之后就 OK 了，好吧 ？OK， 好，谢谢威哥，谢谢。你这，对，就是自己的市场占有率跟市场本身的容量，他不知道，我操，这怎么做？你们为什么一直要让小龙把他拉黑了？这什么原因啊？不知道，他也没说什么东西啊。喂，你好。来，飞哥好。哎。还很紧张，第一次连麦啊，对。那有什么好紧张啊？那个为了跟您连麦的话，我写了一段文字，因为我想先讲什么，后讲什么。不用这么严谨啊，你说。我先说一下，那个我现在在从事的一个事情是飞哥你之前特别就是觉得很我看到了香素我看到了。是的 ，OK。那么我做个简单的自我介绍，我是从做工程，从白手起家，然后那个2023年看到新媒体机会，然后2025年自己做新媒体公司，然后切入到这个赛道。那么目前的话，这个赛道呢，我们是从10月份从零开始到现在，因为我们有好几个账号，那么目前也算是在香树的新媒体运营这块算头部。那么目前的话，我们解决了什么问题呢？就是说从前期的账号的定位到获客能确定性解决。你们做的这个什么生意？你简单介绍一下。目前是做的代运营，但是代运营怎么我还没明白？代运营这把它销售变成民宿吗？不是，是那个想做香树的老板，因为香树它的获客它必须是90%以上靠线上，但是香树公司啊，什么叫香树？香树的话是分为2个市场，一个的话是农村自建房的一个生态，然后第二个的话是有闲钱人想回村建房，想回村那个建好的别墅。你现在是你主要是负责赚哪一块钱？承包建设的钱？不是，我是做运营端的钱。好，我做的我听不懂，你说一下什么叫运营？是那个香树老板他要获客，他必须要做账号，但是他们的账号对。什么是香树老板？香树老板是他是从事香树这个行业，或者说从装修啊、从建材啊转型到这个香树香树这个板块，然后完了之后去做香树是什么板块？我听不懂。你说你们香树是干嘛？就是农村民宿、农村自建房。自建房是做民宿还是就是干嘛的？不是自己住。
自己做，那就是你们负责的是什么？就是这个销售老板是负责干嘛的东西？我们负责帮香树老板做他们的账号。香树老板是干嘛的？香树老板的话是做那个他的这个建设呀。就刚问你建设，你说不是，就是他就只负责帮忙建，是不是？就承建方是吧？对，他有的是建，有的是建装一体。啊，我懂了，就是他建的方法，那就我问了，你就说不是啊。好，你说。好，那么好，那个我们现在做到的事情是在香树目前这个板块的话，我们是能够确定性的从它前端的内容到那个获客是能够确定性解决的。那么目前那么那个好，那个下一步我们想做什么呢？就是相当于线上这块打通了，下一步的话就是想着看再去找人把线下的主要是从它的获客到成交也去解决。好，然后再就是，然后再下一步的话，可能想去做自己的香树品牌，去做加盟也好，连锁也好等等。然后就是，首先从这个行业而言的话，它这个最后它涨得好，它不好意思啊，很紧张啊，平常没有这样啊，从这个业务的这个角度而言，这个业务它长成什么样，它是比较好的。我觉得你们这个自媒体这个赛道会有前景啊，这个东西不是很本地化吗？我在这个广东的农村，啊，你比如说你公司在江苏，你怎么帮我完成这个香树的建设呢？我不完成，我是帮助当地的香树老板帮他们去做账号，然后完了之后他们去获客，他们去建设。你是个自媒体头，然后你发展，就你帮忙这个当地的有建筑知识的人去做这个香树是吧？对，是的，好，但是我们目前只做线上，不是个什么好生意。是的，但是然后完了之后，因为这些老板都没有做自媒体的基因，对，但是因为我们确定性的怎么说呢？因为我自己经商了10几年，然后完了之后的话，基本的商业逻辑是清楚的，然后完了之后，经商10几年跟商业逻辑清楚是两码事啊。可以，那个您说的没错，然后的话。第二个呢是新媒体的话，因为团队里面的话都是清楚的，然后我只说结果的话是我确定性的，就是任何人他的内容，然后说白了吧，就这个行业它能够有多少内容，我们已经研究差不多了，然后就是说你只要给我一个，你这个东西就是割一波这个做香树的老板，哎，你挂了吗？没有，他自己掉了，我就点了一下，你把它点掉了？没有，我就点了一下，然后它都会显示东西，然后我就没点。我守在这里，我按了没按啊？是这样，是这样的，就是应该这么抬头的，就你他这个东西本身就是个这个收割一波这个老板的生意啊，就是你想帮那个老板真的挣到钱，也有可能有老板能挣到钱，但是不大部分老板都能挣到钱的啊，这个是核心，没有时间问题啊，免费连麦是没有时间的啊，免费连麦没有时间。对，就是帮包工头找客户，对，说不是，他是帮包工头做抖音，让包工头通过抖音找客户，是这样。他这核心点就是他这一套流程告诉了这个别人之后，其实这个人就可以复制他去卖啊，就是流程本身就是传出去就没有围栏了啊，就这个是核心。我没有故意切，我动都没动啊，没必要。你没事，你别点名啊，你别点掉。哎，喂，你好。你好。飞哥你好。我有些紧张哈，没在这么多人面前说过话，但是我非常想跟你聊一聊。我知道你很难搞的，我听得出来，你这几句话我都听得出来，你是个高手，又难搞的，很难搞的高手。你说。我想跟你聊一下《道德经》。你看，来了，我不想聊这个东西，可以吗？那我可以跟你聊一下唯物主义和唯心主义。你看我标题，不聊虚无缥缈的东西，形而上的都不聊啊。不是虚无缥缈的东西。那什么是不是虚无缥缈的呢？是科学的，是理论的，是哲学的，是智慧的。哲学、智慧都是虚无缥缈的，对，不是实际问题嘛？就是实际你遇到一个什么问题需要问我，这个就是我连麦的主题啊。其实是我对怎么说呢？我对《道德经》是有非常深入的研究哈。然后你想在我也会跟大家讲一讲《道德经》怎么回事是吧？
我也会像你一样去把《道德经》背一遍，我把《道德经》至少背了有1000多遍，然后我对《道德经》的理解是有非常深入的自你我理解。想借我这个平台给大家讲讲课，是不是这意思？不是的，我是想把我的按照你的那个人选论、天选论的那个，把我这个河流跟你连通。哦，不用，他们会连的自己会连，他们不会连，你帮他们连通也没用。啊，那这样子哈，你给我几分钟，我给你把《道德经》第1章讲一下，可以吗？对，我这个平台是给我装逼的，不给别人装逼啊。我不是装逼，不，我统称就是号。哎，你把它挂了吗？你现在你在陷害我，我跟你说，你绝对在陷害我，我跟你说，你绝对在陷害我，我什么都没说，你是不是你挂的？我真没，这个我真没。你怎么样？就是我，你不要点人家，你点人家好像就会掉。我点一下就会掉吗？哎，我真的是无语。小龙，现在你不要点，我不点。他坑我，我操！他坑我，我操！我真的无语了。哎呦，你不要搞，你搞得我很尴尬，你知不知道 ？Hello， 你看到以后这个牙线掉在地上，你就拉好不好？Hello， 飞哥你好。你说啊。哎呀，我天啊，等了好久才跟你连到线的。你说，团长。不敢当，在你面前是小儿科了。没有，我不会看他。对。我之前是因为看你的那个就是造船那个视频，然后关注你的。就是我也讲一下我现在的就是一个困惑，就是我是自己有一条船，然后呢自己也有民宿，然后呢也是那个潜水教练。在涠洲岛是吧？对，在涠洲岛，就是自己一个人做了很多事情，但是呢我现在就是不知道继续把这个事情该做大还是该怎么做，但是我做大了就觉得好像。岛上做这种生意，阿俊你知道吧？就知道。阿俊跟我也很熟，就你类似跟他差不多，是不是？就是你比较有实力一点，他船不是自己的，你是自己的是吧？对，我自己有船，然后自己有民宿，因为我比较喜欢。你是涠洲岛本地人吗？你是涠洲岛本地人吗？我是重庆人。那你在涠洲岛你不是一样，还要跟村民打交道，跟政府打交道，跟什么各种各样的是吧？对，就是我现在就是什么事情都自己在做，就是有点不知道。你在一个岛上，如果你只干一个行业，你吃不饱，什么行业都干，你会发现你很累，就这样啊。对啊，但我现在又想就是想要么在扩建民宿吗？还是还是想或者是请人还是干嘛？但我们这种淡季请人的话，就是淡季的时候很淡，旺季的时候特别忙，就忙的时候就是一天可能睡几个小时，每天都很忙。然后自己平时要开船，然后自己要经营民宿，然后自己还要对接客人，就是这种。但是呢，我现在还有一个困惑，就是你看现在阿俊以前生意不好，天天愁生意不好，现在生意好，天天给人骂的要死，是不是？对啊，就生意好了过后，就我也发现这种问题，就自己生意好了过后，就自己服务不过来，就因为很多客人都是冲着我来的嘛。就比如说很多他到一个陌生地方，就想觉得你这个人很好，然后呢就需要你带着他玩，或带他去出海啊，去看鲸鱼啊。然后比如说去大家做个什么的，然后做什么做饭那些都是自己在做，就什么自己在搞，就是很困惑，我现在不知道该怎么弄了，就是。没有啊，就是你想当老板，那么你这个自媒体账号就不好做，你就限制客户的数量，提高客户的单价就可以了。我现在就是好的，就服务不能低，其他都可以调整啊。就是那你说我有没有必要扩建民宿呢？我觉得意义不大。就是你们搞这个生意，就是我跟你说，你一旦做得好了，村民就眼红啊，旁边的同行就眼红，就搞你，就这种生意。而且你这种出海这种东西，你说你能有多合法？说难听点，中国这片海域是不是？对，就现在不是涠洲岛可以看鲸鱼嘛，就是这1-2年特别火嘛。我知道。然后自己没事还去就是带别人潜水。反正我就跟你讲，就这种东西，就是你别人一眼红，现在举报人家潜水，你就难搞，就这样。对。国内做生意就这个样，就是比如说突然之间你们那涠洲岛突然间上次好像鲸鱼有人撞了鲸鱼是吧？他是那个渔船，他不是故意的。我知道，我看了不是故意，就打个也停下来嘛，我们知道的，我们自己看到自己知道的。船不是像车一样刹车就能停的。对。而且那个鲸鱼它突然出现了，然后突然钻出来了。那个鲸鱼也会很精明，它也不会给你撞它的，应该也没什么大事。就核心的点，我跟你讲一点，就是你这种生意就是只能提高客单价。你如果然后把这个做精品质一定是要保证，因为品质才是你的口碑。对。而且生命力，如果你因为做多而品质下降，你肯定死。
有点，我现在也是在提高单价，因为确实是就是用金钱，就是用价格去筛选。你要把自己的服务越做越好，然后单价越来越高，只能这一条路，因为你就是人在帮别人做事的嘛。对，而且就是全程就自己一个人在做，然后我比如说你跟阿俊一样，阿俊也差不多。就是我这种东西没办法，没办法，就是另外找另外一个人。以前带别人出去钓鱼也是一样嘛，一个人带6个人8个人出去钓鱼，然后那个就是他会发现越便宜的客人越难伺候，越会骂他啊。对啊，我昨天白天，然后带别人看了1天金鱼，然后晚上又搞到12点带别人去钓鱿鱼，然后回来再给他们煮夜宵，然后搞到差不多1、2点，然后今天6点钟又去把船因为不是起风了嘛。问一下你一个人挣多少钱？我一个月就1年可能就几十万吧。几十？40左右，30到40吧。你如果1年挣20万，我喊你过来给我打工算了，给你20-30万打工算了。就是自己很轻松。没有，就是自己挺累的，但是我现在我自己也平时经常看书啊，就是也会研究那些，就对我说实话，我现在对赚钱没有多大感觉，就是想好好做点事情，就是对赚钱的欲望不是很大了，就觉得好像，因为不是把你累的，累的，不能这样熬的啊，没意思的。就是因为这2年很多人对那个就是对微指导就是黑的很厉害嘛，就是我也一直想做一个正面的这种引导去做一个。我告诉你啊，就是大家都黑他的时候，你做正面，你就是被黑的最惨的人。有可能吧。那你说我突然现在这种赚钱的欲望不是很大，然后就很想做事情，做点有意义的事情，做的是什么心态？我觉得挺好的，这个是一个特别正向的心态。我现在不也在干这种事嘛，对，对啊，差不多啊，没你这么累。但是你应该比我好一点，就是我就是那种，就是如果就是扩建过后啊，就是比如交给别人做啊，然后又不太放心。对，这种东西绝对不能交给别人做的，出了事不得了的。潜个水钓个鱼的出一个事都不得了的，就是你1年挣几十万，到时候出一个事，你5年不够赔。就我觉得你们这生意是挺垃圾的，我真说实话啊，风险特别大，只是抄着卖。对啊。不过我民宿做的还可以，民宿就是因为民宿是因为跟出海这些配套的嘛。如果你觉得民宿做的还可以的话，你可以就把出海慢慢的淡化，交给别人做啊。没有，不行的，这我也想过，因为它必须是配套捆绑在一起的，就好比捆绑销售一样，捆绑在别人就是说，如果你单有民宿的话，别人早上几千家民宿，别人根本不会筛选你的，他唯一就看中这个老板，然后能带我出海，然后能带我玩，然后才。所以说你现在做的工作就是我说阿俊嘛，我是卖身嘛。对，就有点像这种，这种找个富婆吧啊。然后我现在愿望就是想，就是赚一点钱，然后买一条帆船，然后出去逛一逛，买一条帆船，然后休息几天。现在我现在最大可能就是就40岁，我现在32吧，自己40岁的时候买一条帆船，然后出去休息。肯定可以的，帆船没多少钱。其实时间跟心态难得，船不是买一条20的，只能买一条，这种。好，那我就不耽误其他人了，不耽误。好，没关系，有空常来聊天啊。你按呢？没有，我这没按。绝对没按。喂，你好。哎，你好。玩海的。我想问一下，就可以私聊吗？如果有时间的话。没有这个服务啊。哦，没有，就只能在这公开的聊。主播卖艺不卖身。哦，因为确实遇到了问题，然后想。扔掉的，每天我的顶置视频你可以去看，每天挣多少钱都在里面，我都会公布的啊，我会每天下播了会截图公布，对，都会捐掉的，这钱也不是我就不能私聊对吗？你对我有价值，我就愿意跟你私聊。你如果对我没有价值，就是我只是觉得你就是一个连麦者，那我肯定就这价值本身不能拿钱衡量啊。对。那我下了。这么不方便说吗？对。好。小龙，是你点的还是他自己点的？没有，他点的。我没点。你好。路飞老师你好。我想问一个问题。问吧。就是他也不算是我老公，因为我们没有领证，但是我们有小孩了，我们也办了酒席了，但是他
婚后然后出轨了能原谅吗？那我之后还会不会重蹈这样的覆辙呢？会。但是他，但是我们是在他16岁我们就在一起了，然后在一起有7、8年了，他因为是他也没有钱，然后是父母办的婚礼，他父母给我们的钱，然后给他买了，虽然因为我们就是普通人嘛，虽然不贵，是20多的一辆车，但是他把这辆车过户给到我了。过后他给到我的名下了，然后我们没有领证，然后我觉得他既然他愿意把他现在仅有的这些东西给我的话，然后我就选择原谅他了。但是我现在觉得有点痛苦，因为怎么出轨的？你讲讲具体细节。因为就是会有一根刺啊，就觉得还是，但是我很爱我的宝宝。然后我想给他一个家庭，没什么事，他怎么出轨的？他去找别的女人，还是把别的女人带回家，还是跟别人吃那个小孩？他就是结婚1年了之后，然后因为婆媳矛盾吧，然后他就不怎么回家，然后就在那些社交软件上面去认识的，然后后来是因为我感觉他有点奇怪，有点约炮了吗？哦，那没什么，他只要没当回没认真就好了嘛。男人都会出轨的，很正常。那所以我就应该接受吗？不是，就是接不接受是你的选择嘛，你可以不接受，没有说一定要接受。但是大部分男人都会出轨，这没有办法。你可以这么问他，你说你能出轨，我能不能出轨？你这么问他就好了。对啊，他说不可以。不可以，那不就是那不公平？为什么我们要不公平呢？啊？那你觉得我就是应该为了小孩，然后就接受这一切吗？你看过我的人选天选论吗？看了。第1章、第2章都看了吗？看了，我还做了笔记。你准备看看第3章吧？啊，你看一下你的硬币在哪里，找一找，好不好？明天发。好。这种东西怎么说呢？就是我说一句话，你们可能不爱听啊，女性不爱听啊，对。你不翻他手机，他就永远不会出轨。啊。但是我怕得病啊。听到吗？就是你知道他出轨或者不知道他出轨，得病的概率是一样的。不太理解。你知道他出轨或者不知道他出轨，你得病的概率就是区别。那如果我知道了，然后那如果他不做这样的事情，就不会得病了。他已经做过了，那你选择不跟他在一起了，你又没选择。对，我也觉得我有点恋爱脑。恋爱脑是对的，恋爱脑才幸福啊，是不是啊，妹妹？我周围认识的所有男人，我觉得大概率吉公是不会出轨的，文杰是不会出轨的，小杰是不会出轨的，像小龙这种100%出轨的。就是我认识1000个男的，就大概就只有3、4个，我认为是一定不会出轨的，5个吧，5个以内吧。那所以我跟他相处，那就是我也不要付出我的感情嘛，就是那他对我有没有感情呢？出轨跟感情没关系的。我举个例子吧，就我以前说过一句话，我说当我们的一段感情到了结束的时候，或者到了互相伤害的时候，你承认互相伤害的存在，就等于承认你们当初的感情是真挚的。你能理解我的意思吗？以前是不是真的？是。你现在也是真的吗？就这么简单。但是我觉得很痛苦。你不可能要求一个人永远都只属于你一个人，这很难。因为我们年纪相差是挺大的，我比他大6岁，
那他现在都会出轨，那他以后就是我年纪越来越大了，他如果30多岁，他现在才20多岁，他03的我97的，那等到他30多岁，可能也有点小钱了，那是不是会抛弃我的概率就很大？有这种可能性，就是看你聪不聪明的。那你是说我现在是要控制他的钱吗？啊，你控制他的钱就是失去，这个是一个很好的办法。对，确实控制一个男人的钱就可以管住这个男人的一切，他就没有勇气抛弃你，决定离婚。但是你控制他的钱，又等于杀了他的心。你得到的将不再是一个完整的人，而是一具躯体，你永远不会爱你的壳。你希望是得到5年的真挚的爱情，还是希望得到50年的壳？你自己考虑这个问题。有点，陆飞老师，你可以再说一下吗？就是当你把钱管起来的时候，他确实很难离开你，因为他需要生活嘛，对吧？但是你要明白，你得到这个权利本身就是抹杀了他内心里面对你所有的爱，因为你对他没有信任嘛。那么如果说你不拿他的钱，他自己最后支配他的钱，那么你们最起码还有一段时间，哪怕2天、5天或者1年、2年、5年，都是真挚有爱情的。对，那么你把他的钱控制起来之后，你们就没有爱情了。你们就只有控制与被控制的关系了，就是你们俩的心都会死了，你们就是敌人，不是家人。那你可以给我现在一个建议吗？没有建议了，我说的很清楚了。小龙。好的，拜拜。无情飞总。喂，你好，水果店。喂，你好，小龙，这是不是声音你很喜欢？喜不喜欢？不喜欢。你喜欢什么样的？女朋友在不在我这个直播间里？你看了你就把拉黑是吧？喂，你好。这个没声音，你按了吗？没有，我没按。喂，你好。喂，你好，飞哥。我想请教一个问题。你出轨了吗？不是，我没有，我是被出轨。你要是被出轨？没有，我现在谈工作上的事情啊，我已经不吃感情的苦了。你会发现人的苦吃不完是吧？吃工作就不吃感情，吃感情不吃工作啊。对，我现在是这样子的，就是说我以前是做线下档口批发的滞销，然后但是呢，因为我前夫那个事情，所以我把档口把店全部都给他了。然后我现在就是想自己转线上做线上供应链，然后我的优势呢是就是说开发这一块。做产品还行，然后但线上我以前从来没有接触过，然后现在给主播供货的话，我有2个问题，一个怎么样找到就是说风格匹配，然后比较优质的那个主播，然后再就是什么样那个模式跟他们合作，我能够赚到钱。先去打工学习，找一个专门给主播供货的供应链去打工，或者是找一个专门给主播供货的设计师去打工，要不就找一个专门给主播就大的主播公司打工就可以了。对，打工不可能哎，我已经做了10几年老板了。这个事做也很难啊？你这个事也很难。我现在也有一个主播在跟我合作啊，就是说我去年跟他试了一下，只是他都按库存按我承担，然后价格他说了算，所以我很低，然后呢就没赚到钱，亏了几万块钱。我本来不想跟他做了，但他想跟我做，然后请我吃饭呀。干嘛的？现在说价格由我说了算，就是说现在做的话，就是感觉
我也就是，但是这个库存，我感觉线上退货率确实挺高的，这个我也不知道怎么样，就是说现在利润呢是加上来了，它价格给我加上了，价格按我自己说了算嘛。然后，但是就是说这个库存这怎么处理，然后我才能赚到钱？现在我又有点这个问题，不知道怎么解决。解决不了，这东西就是很卷的，所以你必须得在里面打工才能知道他们是怎么做的。就人家你这个东西就是一个赚苦力的钱，知道别人怎么做的方式，不就可以知道自己怎么做了吗？我觉得这个不是很简单的吗？为什么？但我不想去打工呀，这个打不了呀，打不了一点。没办法，反正我如果想要做什么东西，我是会去打工的。对。这样子啊，行，那我再多请教一些他们做这种的。啊，我经验不丰富，你可以去问问申哥，申哥对商业很熟悉啊。啊，谢谢你啊，飞哥，很开心你。啊，好，你按呢？没有，我就没动。他怎么按这么快？看着不让他自己按呢？是不是还有第3个人在按呢？你看看是不是有管理员在线？到时候他一个人随我们俩就不好玩。杰森也是管理员，然后还有谁也是管理员？那个谁也是管理员。飞哥你好，听得见吗？哎，你好。你好。怎么没有人刷屏呢？这个我这个3个毛病呢？这个我据可靠消息，江南其实路飞只有20万的资产，然后完了以后还有呢，还有这个什么怎么没人刷屏的呢？对吧？还有就是路飞这个以前公司不是卖了是倒闭的，然后运营了6年，刚刚开始写人有天论，不是又开始了啊？好，你说啊。路飞老师你好，我最近可能发现自己个性有点偏弱，想改变自己的个性，就是自己的标签。人的个性在自己心中呢，还是在别人心中呢？人的个性在别人心中吧。那你怎么改变别人心中的这个个性呢？就是想改变。这怎么这么犀利？我想改变自己，就是没用啊！别人的看法不改变，你改变自己没用，你得不到反馈的。很多小龙喜欢男的。我是觉得，就是怎么样调整一下自己吧，应该可以这么理解嘛？调整一下自己。调整的目的是什么呢？调整的目的是什么？哎呀，让自己心安，自洽，找清楚原因吧。我觉得你现在还很混乱的，好不好？好的。还有别的问题吗？就是如果小朋友高1沉迷游戏，这怎么处理呢？那你没有沉迷游戏的时候吗？你希望父母？主要不是自己带的孩子，人家也好像也不关我事哦。对呀。谁带谁负责。没事啊，好，拜拜。好，拜拜。好了，我下播了，我好困了，我要去睡觉了。晚上去哪吃个什么东西？我去睡觉了。带你们看看那个，你把窗帘拉出来，给他们看看那边的那个啥。我带你们看一下这个美丽的这个河。哎，吹不进人间。哎，这个窗帘也拉出来，漂亮吗？这房间老漂亮的，翠蓝的总统套老漂亮了。吹不动想不到没有我的风，在风中在心窝。这个树真的好看，看到没？吹不到风，吹不到风风，感觉不到我。心随风，心不出到没。带你们出去浪好不好？走吧，我们出去吃晚餐吧。其实还没饿啊，怎么办？这边风景也好，文杰在这睡觉。你在躺着吧？文杰，你躺我床上，打个招呼，给大家打个招呼。刚睡醒，还没睡。月像不像，睡不疯不要，感觉不到我，
心不小，心事不到，没有生命不温笑，很舒服的。这个地方有个温泉，室外温泉，然后这边多漂亮，这房间无敌，每次我来就这个房间。岁月漫，心如无处走不到我多情人，睡不着走不到我不出我情人。文杰是卖珠宝的啊，卖财宝的，你们想买财宝可以找文杰买啊。他都没有号，他都没有抖音号。我跟文杰，我没跟文杰睡一张床，这是我自己的房间，他们有他们的房间啊。风景美丽，对呀，那个是什么？那个什么桥啊？奈何桥啊？渡月桥。渡月桥。文杰结婚，文杰结婚了。文杰结婚了很多年呢。这个是崔良的种种套，还是不错的。那个地方还是这个。这个脚真的是漂亮啊。对呀，文杰老婆也过来了，会不会自己骄傲？没有这种感觉。文杰很帅，他妈的，他们动不动就说你帅，什么说你看起来就很壮的样子，很胖差不多啊。这里是我家就好喽。下播了，下播了，拜拜。文杰我也觉得帅。文杰，你想要我封号吗？想不想让我封号？你亲我一下我就封号了。来，他们天天都说我俩是一对儿。你这没睡醒看真丑啊！啊？是。文杰战斗力行不行？传出去主播恋爱了，跟你恋爱了是吧？啊，处处。这房子正价的话，一天应该3万多4万，不知道。他说我们夫妻相。